那天是报价的过程谈判呢，你有什么对策？我问你这句话而已啊。华航空服员罢工临危受命的董事长何暖轩，在与工会谈判时几乎同意所有条件，让罢工迅速落幕。但他其实相当感慨，只有磕头道歉，没有办法。就何暖轩而言，罢工这把火在还没烧起来之前，都还有很多办法可想。而且开始罢工投票时，行政院其实已经要他接董事长，他也已经针对工会诉求与劳动部多次密会讨论，希望最终能够透过谈判，不要苛刻员工，但也别让罢工发生。但后来总经理张友恒与工会的沟通有问题，罢工开始，何暖轩发了简讯给张友恒，要他继续谈判，却又都联络不到张。结果却看到华航的因应方案竟是隔日班机全部停飞，府院高层大傻眼，隔天一早就要何暖轩把张友恒立刻换掉。何暖轩也只能在毫无谈判筹码的状况下，几乎全面答应了工会的要求。那一天如果说不速战速决的话，我损失更大，这刚够硬哎。何暖轩直言，目前除了要继续处理企业工会也要罢工的事情外，他也决定要对华航管理阶层进行大整肃，把他过去在台铁局长任内砍人不手软的风格，在华航比照办理。